什么问题呢？这辆是 Y15 65 spec， 拆出来看它这个one way bearing 这边这个螺丝啊，用手转就可以了，三粒螺丝都松动，所以螺丝换另外一种，然后它螺丝松造成它磨到这边全部磨到，所以换了这个螺丝就 OK 了 ，one way bearing 没有什么问题。OK， 看另外一架，这架也是 Y15， 什么问题？也是one way bearing， 它是直接断螺丝，螺丝断开，直接断螺丝，而且它也磨到这边了，看到吗？它的螺丝已经磨到完，螺丝把它接出来，慢慢用回 set。Thomas 哥收不到。